好了吗？就好了哈，擦了，来看。哇，麻烦了，麻烦了。好了吗？来找倍数，找倍数。所以先画整根竹竿，整根竹竿，全部整根竹竿。所以我把整根竹竿先画出来。然后呢？切8份。好，切8份，到这里会不会？好啊，切完8份，再去找3份。好，这3份在哪里？在泥巴当中，它到泥土里面去了。泥巴当中会不会了？会哦。以前那个什么87水灾之后有没有？我妈那时候才国小1、2年级。然后对我们民国30几年的时候啊，我不是哦，那时候是40、50年代了。我妈39年次的啊。那时候什么87水灾之后嘛，那个什么我们这边也淹水，你知道吗？它整个浊水溪、嘉南平原那边都淹水，我们这边也淹水。淹水的时候就那时候很多人死了嘛，然后那时候政府就要去，政府那时候大家就开始拿着竹竿在擦地上，没有要试试看有没有吃到尸体。那时候捞到尸体可以去跟政府领奖金。所以那时候他们那时候躲得很可怜。我妈是她阿嬷带着她跑嘛，带着她跑的时候刚好是掉在那个什么一棵龙眼树上面，有放那个竹竿嘛。竹竿的时候他们3个，我阿嬷跟我妈还有跟另外一个阿姨，他们全部就掉在上面。他们那时候就看到那个什么，看到牛啊，看到鸡啊，看到蛇啊，就这样一直流过去啊。对啊，那淹大水啊。对啊，所以我妈就觉得有神明在保佑啊。对啊，好，再来，所以在泥巴当中有8分之几？8分之几啦？8分之3会不会？再来呢？再看下一句话，这句话你看得懂吗？水中的部分是泥巴当中的1又1/2倍，水里面的、泥巴里面的、水里面的、在水里面的、沾到水的是沾到泥巴的1又1/2倍。我问你泥巴都知道了你泥巴都知道了呢。你就可以画出水的因为我是你的几倍？1又1/2，对不对？所以1倍，你几个？那表示我要几个？我要3个啊，那不就到这里了？有没有在听啊？这里是不是1倍了？你3个，我3个，是不是1倍了？还没完呢，还有多少？1/2那1/2嘞？1倍已经画出来了，还要再1/2，那1/2就是从这3个里面切到这里嘛，所以就是还要多少？还在1格半。这里的一半，这里的一半怎么画？这里一半不是从中间下去是不是1格在1格的一半？会不会懂还是不懂？真的懂最后还有，那我问你了，最后不就这里了？2公尺在水的上面露出来了，会不会？会真的会，那就问题目。真的会，我就问题目。来，请问你来，泥巴怎么画？沾到泥巴怎么画？全部的3/8，全部的3/8。再来呢？水里面的怎么画？泥土的1又1/2，1又1/2，会不会了？你再对齐一下，这里不就是什么露出来的？会不会了？请问你那1格嘞？对嘛，1格不就是4？会不会了？所以整根竹竿嘞？所以整根竹竿收工。
把全部先画出来，分8份，拿3份在泥土，然后再找1又1/2倍，再找1又1/2，再找1又1/2，在水里面，那2公尺就有位置放了，2公尺就有位置放了，就是露出来的。听得懂还听不懂啦？好了没？好了。放抽屉我知道好了。放抽屉我才知道好了。是，所以你刚刚都没去哦。再来换下一题。下一题。找倍数，找倍数，找倍数，1/8，倍数的前面，整根竹竿，全场就是整根竹竿，所以我把整根竹竿画出来，会了吗？那1/8呢？切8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会不会了？啊，1/8，全场的1/8，全场的1/8，全场的1/8，涂蓝色，这里涂蓝色，好了吗？好了哈，来再接着看下一句，白色，蓝色，2倍啊，又1/2倍，2/2倍，2倍又1/2倍，那请问你了，白色是蓝色的2倍，2格，蓝色是不是1格？1/8是不是1格？那人家是你几倍？2倍就要几格？啊，再1/2嘞？就一半嘛，所以到这里嘛，所以这里是什么？白色，所以2倍，1格1格啊，所以2倍2格啊，还要再一半，就是这个的一半，你这个的一半就是我这个的一半，懂不懂？懂了哈，所以1又1/2，2又1/2倍会不会花了？啊，最后还剩下多少？3公尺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啊，再来呢？涂成红色啊，所以再来呢？啊，所以这里呢？不会哦，你这里有一半嘛，啊，那很简单嘛，你这里分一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你可不可以？你这里是不是一半？对不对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你这里一半，我可不可以这里也切中间一半，这里也切一半，这里也切一半，这里也切？啊，你们发现这里的格子通通都一样了啊，所以呢，你们在听啊？懂哈？啊，所以现在格子都一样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数一下这里总共几个？所以3公尺除以9，啊，所以等于3/9，所以等于1/3是哪里？这里哦，这里哦，这里多少？这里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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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会不会了？啊，起来，那我请问你，那这个大的嘞？所以1/3要乘以2，所以等于啊，这里嘞，这里嘞，这里嘞，看图的呀，这里嘞，这里嘞，啊，所以嘞，8，所以等于16，所以等于5又，写上。好，下一题。好，下一题。来，
这一题吗？不一样哦，不一样哦，对。来，这里改掉，这里改1/4。对，这里改好，这里1/6。好，来看题目了，课本收起来啦，课本收起来。来看了，看咯，甲的1/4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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注意看了。所以你要把谁先画出来？我把甲画出来哦，甲画出来，分4份，里面的1/4在这里，1/4在这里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会哈啊！我的1/4就是你的。我的1/4就是你的1/6耶，我的1/4等于你的1/6耶啊，所以要跟你一样，等于，要一模一样叫等于哎。啊，那我问你了，你知道乙到底有几个这个吗？啊，对啊，再6个啊，3、4、5、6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甲嘛，分4份，那1/4找到了啊，我跟你一样，所以你多大我就多大嘛，我跟你一样，你的1/4就是我的1/6，你的1/4就是我的1/6嘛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啊，那我再请问你，两个人一共多少？100啊，所以100几个？10个啊，所以除以10等于啊，所以你4个，我6个。算完收工写上，好简单哦。好，擦咯。这题简单嘞，这题简单吼。好，再来下一题，甲。来看一下1/2谁？前面谁？所以我把甲画出来，甲画出来，会不会啦？好，甲画出来之后来找1/2多少？这里叫1/2，这里叫1/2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好，啊，我的1/2就是你的，你的1/3啊。啊，你跟我讲你到底有多少，然后拿出来叫1/3，3份嘛，懂还是不懂啦？啊，所以乙就是有3份啦，懂了没？懂不懂啦？我分2份的1份，跟你分3份的1份，跟你分4份的1份都一样，所以大家都拿出1份都一样了。那下面这个东西不就是你全部几份吗？你全部几份吗？所以丙嘞，1/4、2/4、3/4、4/4一整份嘛，懂了没？啊，所以请问你了，我的1/2在这里，你的1/3也一样，你的1/4也一样，所以表示大家的格子都一样啊。所以呢，3个人总共多少？360啊，所以分成几格？9格1格，所以呢2格、3格、4格，写上。好，从你的1份跟我的1份一样，我就可以找出我总共几份了，懂不懂？你的1份，你分完的1份跟我分完的1份都一样，所以呢，你的1份我再去画我总共几份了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对，9个啦，40啊。好，收工，翻。好，课本收。啊，这个是题目你看不懂而已。某数的3/7倍数前是某数，所以用某数。注意看，我把某数画出来啊，3/7呢？
偶数这么多，所以分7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7份画出来了，会还是不会？会吼，好，再来，所以3/7在3/7在3/7到这里为止，3/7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我已经画出这里了，某数的3/7了，我画出来了，懂不懂？某数的这里，这是什么？哎，那个数字的大小，这里，啊，对，再来啊，这个东西你又看不懂了。哎，一样，对，某数的2/2，所以呢，一样的，看咯。好，我再把刚刚的某数全部画出来，到这里。好，切5份，1，不准，错了。1、2、3、4、5份，2/2呢？就是这里，2/2就是到这里为止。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没？分7份拿3份，3/7，分5份拿2份，2/2，3/7，3/2，3/2啊！结果他说大多少？大多少？3。啊，那我先请问你一件事情好不好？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好，我把这里先擦掉。我问你。同一个数字被分7份，准备拿3份；被分5份，准备拿2份；分7份，分5份。那我请问你了，这个数字到底可以总共分几份？又可以分7份，又可以分5份，又可以分7份，又可以分35份。那你觉得它到底可以分成几小份才可以分？哦，什么数字可以除以7，又可以除以5？35。啊，对呀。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，注意看这边，注意看了，你不能切不一样，你怎么切7份？切7份跟切5份有没有一样？有没有一样？都不一样啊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啊，所以你注意看了，注意听，要重新切咯。我要重新切咯。那我请问你了，这里是不是已经切7份了？那如果我再各切5份呢？就会变成再切5小格啦。哦，真的要切哦，我看我有没有切，我没有切，我只用写的。好，我只写数字就好了。好，再切5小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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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请问你全部切了几小格？35小格位，那请问你，那你这边先切几个？先切5大格，然后呢，准备里面再切7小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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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7小格。那我请问你，你切几个了？我嘞，啊，我先切7小格，再先切7大格，再切5小格，所以总共有。啊，你先切5大格，再切7小格，所以也是。啊，切完大家格怎么样了？有没有一样了？啊，有的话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你这里的2/2嘞，其实就是几个？14个。啊，我这里的7/3嘞，就是几小格？这样看得懂还是看不懂？你不能切你的，切我的，大家切不一样，怎么比啦？所以要重新切了，懂不懂了？懂不懂了？啊，所以呢，你的3/7后来变7小格，啊，我的2/2后来变7小格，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结果呢，这两个东西相比怎么样？这两个东西相比怎么样？他比他，啊，我比你多几格，啊，多1格就是多多少？啊，恭喜你了，1小格就是13，那13乘以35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啦？啊，所以这两个一比，然后呢多1
一小格，刚好多少？13啊，所以呢，3数小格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乘完35乘13，35、15、105、151、133，所以等于455，收工，写上。所以要做什么事情，知道吗？要重新切，好，要重新切哦。超过12页都是难的，12页单元都是简单的。好，好了没？所以要做什么事情？要重新切，重新切，懂不懂？好，要重新切哦，不能各自切不一样，不能各自切不一样，不能各自切不一样，懂不懂？这样我就不知道要去算你的格子还是我的格子啊，所以要重新切，重新切，懂不懂啦？懂吼？好，再来，我可以擦了没？我怎么知道你们好了还是没好了？收了。好，以后不收的先敲，习惯坏习惯，才一秒的动作都懒得做，还看着别人会不会注意你，因为坏习惯。再来看这题，来，甲得到的钱是，所以我把乙，对，要先画饼，倍数前要先画，对不对？对，啊，这里又来一个倍数啦，啊，倍数前又要先，啊，刚刚这里是乙先，啊，现在这里又丙先，啊，丙又比跟乙比，所以谁最先？丙，好，所以我把丙画出来，来，丙画出来，然后呢，它的2/3画出来，谁？2/3谁？乙嘛，是不是乙？啊，所以乙这么多又重新切了，因为要找甲，所以切成5/3，谁？甲啊，糟糕了！你从哪里可以看出来重新切？有没有办法大家切一样？有没有办法大家切一样大的格子？可以啦。从这里下手啦。所以你没发现都是乙吗？这里是乙，这里也是乙，可是乙被分成2份，乙被分成，那到底要一起切几个？一起切几个？一起切错，怎么会15啦？乙可以除以2，也可以除以5，可以分2份，也可以分5份。对啦。好，一起切10小格。那我问你了，那这里几小格？5小格，这里，这里，所以它总共几格？乙一共几小格？甲一共几小格？啊，恭喜你了，15、10、6，大家都切一样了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啊，所以总共还没叫你拿啦。奇怪，到底是谁带头的？620，3个人的啊。对嘛，你15我10他6啊，所以总共31啊，所以1份啊，所以你15 300，你10你6，收工写上。没关系啦，你自己圈甲就好了。难吗？难不难？难不难啦？所以记起来，对齐，要切一样的格子，要切一样大的格子，不能这里大这里小，要重新切一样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懂吼？好，对齐的地方要切一样大的格子，不能你大我小，会不会了？
所以一样的地方要切一样多的格子，不能各自切。一样的地方，一样的地方，一样的地方要什么？切一样大的格子，懂不懂？懂不懂了？懂吼？好 ，OK， 最后一题，再一题。哎，我的手表，我们手表加快，现在是57分，还有3分，还有3分钟，别吵。再来，不急，别管，别管，来下一题。下一题，来看哦，课本收起来，好了就收。假的3倍，假的3倍，假的3倍。倍数前你先画，所以我先把假画出来。好，那3倍呢？你也会画。3倍怎么画？重复画3次，1次、2次、3次，3倍画出来了。假的3倍，假这么多，3倍这么多，假3倍3倍3倍重复3次，会不会？那我请问你了，竟然跟人家的多少是一样？所以人家分7份，拿几份出来跟你一样？拿6份，所以这里是人家的几份？6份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份，看得懂吗？那人家是多少？原本人家是几份？7份啊，所以你只要在这里再多1份出来不就好了？看得懂了？所以甲的3倍乙的6/7，甲的3倍乙的6/7是一样来的，又来了，不能各自切啦，你不能切你的格子大小，我的格子大小，所以一起切几份？一起切几小格？几小格？对，一起切6小格所以是不是下面不用切了？所以上面再切就好了嘛？会不会了？所以这里也要切所以请问它几格？2小格。它呢？7小格所以总共呢？相差多少？按我7小格，你2小格，差75，差45。所以呢？45除以我跟你差几小格啦？所以9所以7、9、63， 7、2、14，收工，写上。我写错了，92、18、97、63，收工。